毛不易三大神级现场第一名。萧愁，请问作词作曲是不是你本人呢？是我本人。哎呀，真是厉害了 ！Please prepare your vocal。一杯敬明天，一杯敬过往，支撑我的身体，厚重了肩膀。虽然从不相信所谓山高水长，人生苦短何必念。